晚安，欢迎收看十点不一样，我是韦佳琪。晚间要先带你来关注的是，在台北市发生了这样的一件事情。那么有一名孕妇买东西牵着儿子回家，却被陌生的男子给尾随。那么跟进他的社区，所幸呢这名住户顺便要等外送，没有直接上楼。这警卫也发现这个人怪怪的，上前询问他，一下子说要借厕所，一下子又说他认识那个女住户，让人家觉得相当不对劲。女住户牵着孩子走进社区，看见后方一名男子跟上来，以为他也是住在社区的邻居，赶紧扶着门让他进来。没想到这名男子进入社区之后，左看右看，不断徘徊。原来这名黑衣男竟然是无故尾随住户闯进去。我在社区都得等外送，他这个人就在这个社区的东顶开始徘徊，我老婆觉得有一点不对劲，然后警卫问说那个人说他是要来这边找厕所，等我老婆走远了之后呢，那个人还跟警卫说他没有啊，我认识他了。明明没见过面，却谎称两人认识，警卫发现不对劲，立刻要他离开，这才惊觉他是尾随住户闯进社区。事发在14号下午1点多，台北市内湖遭尾随的住户，事后发现他已经跟了一段时间。当时牵着小孩去超商买东西，这名陌生男就已经出现，沿着巷子一路跟，最后进到社区。进去的我们都有门禁卡刷卡，只是说因为我们这边有300多户，那时候住户进来的时候，可能如果说今天是有心人士尾随的话，可能有时候不见得会去特别去注意到了。那昨天是因为觉得说他行动有点怪异，所以有特别去做了解。遭尾随的女住户还有身孕还牵着一个孩子，丈夫说幸好没有直接回家，否则被跟上楼恐怕会发生危险。不过事发隔天，这名男子似乎还在附近出没。事隔一天，这名男子出现在另一间超商拆零食吃，警方获报后到场，发现他就是前一天闯进社区的男子，依社会法来处置，并且通知家人带回。东湖居民终于可以稍微安心。 TVBS 讯联用事郭颖台北报道。持续带你来追踪，这被害人事后报警，警方最后只依涉违法法办。当事人就很纳闷了，为什么明明对方就已经跟他进入到社区，还是没有办法提告侵入住居或者是跟骚法呢？律师就说了，跟骚法必须得跟性有关系的，而且还得要反复实施。一般我们走在路上呢，除非对方很靠近，否则你根本就不会注意自己遭到尾随。而这次巡线调阅监视器发现，嫌犯就是从这个超商就开始锁定了被害人，双方就往这个方向走，结果走着走着，嫌犯就跟着一起进到社区。不到100公尺的距离，牵着孩子走，走了约5分钟，却走得如此胆战心惊。因为嫌犯就跟在后头，似乎刻意保持距离，但视线又一直没离开过被害人。看完监视器，第一个想法就是赶快报警处理，但最后警方只能依涉违法跟踪他人不听劝的方向侦办。可是明明嫌犯就已经跟进社区，甚至有监视器影像看得出来是跟着被害人走，但最后却被告知无法构成侵入住居跟跟骚法。跟骚法的话，就假如说我今天是同一个人，我对我老婆好了，我要多次跟她跟踪才有用。如果有比较明显的，比较明显明显进到不是你家的社区啊之类的，这种看可不可以就是介入管制啊？跟骚法必须是反复实施，而且与性或性别有关，所以如果只是单一次的行为，并不会构成跟骚法。而侵入住居部分，必须是无故侵入才会算数。律师认为，不管嫌犯是进到社区，又或是进到公寓的楼梯间，虽然是公社，但还是构成侵入住居，因为主要得看嫌犯是不是无故闯入，所以仍然可以提告。而这回嫌犯公称想要借厕所，信不信得看法官怎么认为。TVBS 新闻萧一翔、吴新燕台北市报道。国际焦点带您关注到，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在北约峰会前发布推文，他说邀请乌克兰加盟的时间表没有设定，是前所未有的荒谬。对于邀请加入的条件也含糊其辞，这样的发文传出已经让美国的代表团暴怒，打算对基辅加盟的邀请来做缩减。俄罗斯总统普京也表示，乌克兰可能加入北约会对于俄罗斯造成新的威胁，还说他能跟 保证加入北约不会让乌克兰更安全。那么但他可以接受在满足俄罗斯的条件前提下，跟基辅协商保全双方的国家安全替代方案。不过我们还要持续带您来关注的是，俄罗斯的权力现在是不是正在转移呢？因为现在乌克兰的内政部的部长顾问赫拉申科就认为了，引发这场战争的俄罗斯总统普京可能很快就会去世了，他可能会在监狱中死去，也有可能是
出自凶手之手，又或者是老死。他说，就算战争结束了，俄罗斯依旧会存在，而且俄罗斯帝国主义意识非常的兴盛，俄罗斯的世界野心不会消失。俄罗斯战败之后，俄罗斯人当然会觉得很羞愧，而且感到被侮辱，所以他们就渴望报复或补偿，所以下一代的俄罗斯人可能变得更加危险。俄国的民间网站也声称了，在发生瓦格纳叛变事情之后，普京已经大权旁落，俄国的势力正在悄悄转移当中。那么当然最理想的状况就是乌克兰在盟友的帮助之下让俄罗斯受到制裁，而且承诺不再军事化，还会来支付赔偿。巡逻、战情联络、打磨装备，在乌克兰北部苏梅地区，乌军士兵手永远不离枪，因为不知道什么时候俄军就轰过来。Щодня буває по тричі на день і вночі, і вранці заходять вертольоти, отрабатують і САУ, і мінометний це щодня, і заходять ДРГ. 过去两个月，苏梅已经有超过110位平民在俄军攻势下死伤，乌克兰甚至指控俄军连电力工程师都要杀，妨碍电缆修复工作，地方政府希望疏散留在当地的20,000人。заяви, що відмовляється від евакуації і розумію всі негативні наслідки можливі, які можуть бути. Але ми в будь-якому разі повинні все одно думати за те, що було якесь забезпечення. 与此同时，在乌东前线，乌军无人机操作员持续改良自杀无人机，从空中搜寻俄军踪迹，加以毁灭。дрончик, батареєчка, антенка сюди кріпиться боєприпаси і ефективно нищимо ворога.буквально вчора там два Урала знищили. 南部前线的赫尔松也有斩获，乌军特种部队指导俄军据点，在湖上展开激烈枪战，两军的水上摩托车追逐战就像精彩动作片，最后成功歼灭五名俄军。російські сили на наших південних та східних землях вкладаються усім, що можуть в те, щоб зупинити.据传美国还要送射程可达300公里的飞弹，西方似乎希望透过持续军援瓦解俄罗斯并吞乌克兰的企图。The best way to disabuse Vladimir Putin of the idea that he can somehow outlast Ukraine, and that's the quickest way, probably, to bring this war to an end. 说是这么说，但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也坦诚，现阶段还看不出俄罗斯有想停战的态度。这场打了超过500天的战争，恐怕还得继续下去。TVBS 新闻综合报道。瓦格纳佣兵集团在兵变之后行踪一直沉迷，不过现在白俄罗斯官媒就释出了最新的画面，可以看到部分的瓦格纳士兵已经跑到白俄罗斯去当教官了，教导他们实战技巧。只不过俄罗斯总统普京也承认并没有法律可以约束瓦格纳的佣兵，甚至呢他提议说这个瓦格纳是不是可以换人来带领的时候，还遭到了首领普里格金的当面拒绝。兵变失败后的瓦格纳佣兵在白俄罗斯现身。Ими виступають бійці з ЧВК Вагнер, які передають білорусам свій бойовий опит. 原来部分瓦格纳士兵跑到白俄当教官。Этим эшелоном помощь будут оказывать мне, то есть моим, мне же и будут оказывать помощь. Люди очень образованные, знают свое дело, знают толк в этом деле.могут многому нас научить. 瓦格纳不解散，只是转移阵地，但莫斯科却不想让发动兵变的普里格金继续当总指挥。Putin offered the Wagner leaders the chance to continue fighting in the Russian army under their commander, nicknamed Sadoy or Gray Hair, Andrei Troshev, a retired colonel and founding member of Wagner.普京钦点的特罗舍夫有阿富汗、叙利亚作战经验，还拿过俄军最高荣誉。但根据普京说法，他提议换人时，普里格金当着他的面果断拒绝。只是这件事情至今也没下文。Well, it's unclear what's happened to Prigozhin, but what seems to be clear is that Putin has been put in the most humiliating situation. 普京承认俄罗斯法律管不到佣兵集团，因为瓦格纳在法律上根本不存在。但外界看到的其实是一向威权独裁的普京对瓦格纳和普里格金的命运似乎没有100%的决定权。 TVBS 新闻综合报道。替国军服役超过半世纪的英式防空飞弹上个月才举行除役典礼，现在有新的去处了，因为美方将向我方购回反美检修，用来军援乌克兰对抗俄罗斯。不过专家就建议了，其实英式飞弹在中低空还是有一些威胁力，建议我军不用全部一次都卖掉。
在我国服役超过半个世纪的英式飞弹，原本以为退役前送到绿岛已是他的最后舞台，但现在有了新用途。俄乌战还在打，美方将我英式飞弹购回用以军援乌克兰。这批飞弹虽然已中老年，但当初在我国41场实弹射击中，拦截率达 90.4%。在俄乌战争上能帮上这些忙。弹药的消耗非常非常的快，大家在成品时间没有那么多的库存弹药。英式大概要打40公里左右，大概就是中低空，它还是有它的发挥的作用。如果说我们要回销给美国，不见得要全部都要回销给美国，其实我们应该要保持一定的数量。因为其实我们同样面对现在中国大陆的非常多的无人机。专家建议，若真要被回购，我军也可以别全卖，英式对中低空飞行器仍有威胁力。另外，美方出面不是我方直接提供，也能降低政治敏感。On the table。美国众议院在14号通过国防授权法案，总预算高达8860亿美元。民主党基本上全数反对，但共和党靠着多数优势，以219票同意、210票反对通过。条文内包括协助台湾军事训练，以确保足够防卫能力。而汉光39号演习即将登场，这回巴黎海岸反登陆部署曝光。从空拍画面来看，第一波防线为消波块、钢刺位、战防壕等设施；第二波防线为纵火区、废电杆等等来阻绝，第三波防线则由铁丝网与鬼雷组成，后方都是我方的打击火力。毕竟两岸越来越危险，演练也得越来越求真。第二组你会专于台北参谋道。最近俄罗斯媒体大幅报道，俄罗斯国内防空和飞弹防御系统 S550 系统研制已经展开，号称会飞的都危险，是不是要打造地表最强防空？交给资深记者向如带我们了解。好的，各位观众，带大家来看一下，这一位呢是俄罗斯的防长肖伊古，他之前的时候呢就透露了，他的总统普京非常重视防空以及飞弹的防御系统，同时的话呢，他还不经意的提到了 S350、S500 以及闻所未闻的 S550 哦。S550 到底是什么呢？来看一下，这一位呢是俄罗斯的国家技术集团总裁，他就表示说呢 ，S550 的设计是用来侦测跟拦截飞弹，同时的话呢，它的射程也会比S500 还要来得远哦。再来的话呢，那现在传出 S550 呢是 S500 防空系统独立加强版，它呢是用来反飞弹跟太空防御任务。现在呢，他们还断言它的性能会超越了美国的萨德，而且呢，预估最快是2025年的时候呢就可以服役。台海的自我防卫怎么兼具速度跟火力呢？国军的反登陆会是阵阵成战的演练。云豹甲车虽然角色吃重，但是始终是被质疑火力不足。前部训部的指挥官就透露了，人形战炮甲车更名之后呢，有望在今年败部复活。国军实弹操演，云豹甲车、机枪、机炮对着假想敌火力全开，但不论反登陆或是岸上正面交锋，破坏力跟战车相比，总还有那么一段差距。我们若一个板子，你可以用针或是用凿子上面钻很多洞，可是最后你还需要什么？一个榔头，临门一脚把它给击碎。特别是近年国军更讲究协同作战，联合兵种营里面步兵甲车不足的火力由履带战车适时补上，但是敌军不可能只待在一块空地上乖乖等着正面对决。我们在当年云豹甲车发展的过程中，我们就发现，就是说云豹甲车呢，它的速度很快，但是我们不管是机步旅或是装甲旅的主力战车跟它搭配起来的时候呢，它速度就没有办法跟云豹甲车一样快，这很可惜的事情。那第二个就是我们未来防卫作战地面的作战一定免不了什么城镇作战，所以当云豹甲车在城镇里面可以灵活运用自如的时候，我们却发现主力战车往往它受地形限制，没有办法及时能够协力作战，能适应各种地形，也能以时速80公里以上疾驶于市区道路。云豹甲车机动力不俗，只是中共解放军如果真的攻上滩头，碰上对岸994等主战车，防护力跟火力的落差，让军方不得不思考
及战力备案。军备局曾经在2007年曾经有试制研制成了所谓的轮型战车，那我们就请他是不是在那个基础上能够开发能够符合我们机械化步兵作战能够提供火力支援的一个战斗车辆，所以当时我们就把它命名为轮型战炮甲车。在时任步训部指挥官郭立生的命名调整后重新被采纳，更有望在今年收成。现有云豹家族有 CM3 辆指挥车跟现役主力的榴弹机枪和链炮版，传言未来又将新增破炮版，而125战车炮的车型型号可能是 CM3 怪。但为何国造战炮车要等16年？除了技术问题，还有本位主义在内部拉扯。其实陆军既有的作战分工，战车就是作战主力，而甲车则被归类为作战支援，负责补足火力。不过随着武器科技跟战场形态的转变，这个界限逐渐变得模糊，但战甲车两派依然持续论战。战车对于台湾的防卫作战并不仅限于攻击或者是反空降，战车因为有强大的装甲防护力，所以必须在滩岸决胜的时候担任步兵之前的扫荡部队，所以战车有它一定的需要性。其实轮型甲车第一个就是它的速度快，那第二个它在加装部分的火力，那其实可以担任反装甲的角色。我个人是主张所谓轮型甲车派的，轮型甲车派其实它的速度快。那第二个我们不要忘记，其实台湾的公路网非常非常的完善，所以其实我们暂时可以透过这个公路网去赶快去集结我们的部分兵力去做集结打击。特别是在乌俄战争之后，各国援乌步战车实战中的表现更成了我国研发单位有力说帖。只是台湾地形更复杂，面对的是密度更高、途径更多元的夺岛攻势，想要滩岸歼敌，各型火力多多益善。作战没有主流的问题，作战只有胜负的问题。所以，甲车派是属于步兵的，那么战车派是属于装甲兵的。在这一个防卫作战的时代，应该丢掉所有的本位主义，以作战胜利为主。防卫战略不是一对一决斗，而是寻求战力总和。如果速度跟火力能够兼备，就能让敌军来袭之前多几分顾虑。TVBS 新闻李彦之台报道。港媒报道，中共解放军轰6K 空射长剑20导弹，画面首次曝光。那么其中长剑20空射型巡航导弹对于关岛更具有威胁性。近日大陆解放军轰6K 轰炸机发射鹰击12和长剑20导弹的画面通过央视镜头首次曝光。根据了解，这两种导弹都是轰6轰炸机的专属武器，其中长剑20空射型巡航导弹在战时足以对关岛目标构成威胁。这次成功命中验证了该型导弹的性能边界，更是他们首次由右座飞行员执行导弹攻击的成功范例。未来的战场将大大提高机组的多目标攻击能力，提升部队远程打击的效率。长剑二十空射巡航导弹是目前解放军唯一公开的空射巡航导弹系统，是陆基长剑十的空射版本。其巡航速度0.85马赫，有效射程超过1500千米，具备对敌军重要目标实施远程打击的能力。理论数据计算很复杂，因为我们所有的导弹在攻击的时候都要面临一个最重要的一个东西，就是对面这个地面导弹部队的拦截。就必须想一个最优的这个攻击夹角。目前轰6K 可以携带6枚长剑20空射巡航导弹，打击距离达到6000公里。如果从菲律宾海东南部大东岛附近空域，轰6K 轰炸机若是发射长剑20空射型巡航导弹，射程就包含关岛。 TVBS 新闻综合报道。日经新闻报道，随着全球两个最大的经济体持续脱钩，中国大陆今年上半年对美出口贸易额将被墨西哥跟加拿大给超越，失去美国最大进口来源国的地位，这也是15年来的首见。怎么回事？再交给向如。大
陆疫后复苏的力道显然不如预期，现在的话呢，他们都推测是否出现了通货紧缩。为什么会这么说呢？来看一下大陆六月份的进出口表现都低于预期，出口呢是下跌了12.4%，而进口的话呢则是下跌了6.8%哦。再来看一下呢，他们就从几个客观的因素来判断，包括了大陆的个人消费力低迷，还有刚刚提到的出口乏力，还有人民币的汇率压力哦，这些呢都是造成了经济复苏的动力失去的最大原因。再来看一下呢，就有经济专家呢他就讲到说了，哎，现在的话呢占大陆的 GDP 最重要的也就是占了25%的房地产，现在呢也呈现了一个低迷的情形，因此呢大陆的资产负债表在衰退当中，只能用扩大财政支出来刺激经济哦。好，除此之外的话呢，大陆呢它过去15年的时候呢一直都是美国最大的进口国，但是现在的话它已经掉到了第3名，前面的话呢它被墨西哥还有加拿大给赶过去了。大陆外长秦刚已经有3个星期没有公开露面了，官方虽然说他是因为身体原因缺席，但是秦刚的消失引发外界很多的猜测，日前就出现了他跟双面女间谍有染的消息，这个人正是凤凰卫视的美女主播傅小田，更说两个人已经生下了一个小朋友，两人的不正当关系被质疑就是秦刚被消失的原因，但秦刚传出遭到了中纪委的问讯，也有人猜想会不会是跟中共内部的斗争有关，毕竟秦刚6月25号最后一次露面之后就再也没有出现了。大陆外长秦刚消失了3周，健康问题绯闻传言甚嚣尘上，他是凤凰卫视的主持人傅小田，今年4月他发布微博写着上一次登上这架飞机是从洛杉矶到华盛顿，这一次飞往的目的地是前方，还晒出了刚满100天的儿子照片。现在港媒和法国广播公司等媒体纷纷报道他不仅是双面女间谍，还和秦刚有绯闻。而就在3周前，港媒传出了秦刚可能再度确诊而休养时，前大陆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的老婆就在微博上发文，今天是个好日子。由于昔日秦刚才上任，赵立坚就失势，赵立坚的老婆发文时间敏感引发遐想，而大陆外交部至今始终没有特别说明秦刚消失的具体原因。大陆外事办主任王毅在印尼雅加达参加东盟外长会议，和印度外长苏杰生会面，和泰国副总理兼外长敦巴木威奈握手，中泰两国就双边关系和缅甸问题交换意见。接着又和韩国的外长朴正握手，中韩针对的睦邻友好政策不应该受到第三方影响进行沟通。王毅出席东亚峰会外长会时就话，东亚峰会应该维护好本地区得来不易的和平稳定局面，另起炉灶并不可取，拉帮结伙不得人心，不若插足东亚更没道理。秦刚消失的这段期间，重大的外交事务都由王毅代打。 TVBS 新闻综合报道。前总统马英九邀请的陆商访团今天抵达台湾，由北大前校长郝平率队，奥运桌球冠军丁宁也在这一团里面出现。欢迎您来到台湾。送上花束，双方握手很卖力，邀请的陆生团由北大前校长郝平率队来了，马英九基金会执行长萧旭岑亲自接机。谢谢大家。出关热情的挥手打招呼，这一次一行37人访台，不仅特别安排陆生团先下飞机，还有3条的专属通道礼遇通关。蔡英文政府执政以来两岸中断交流，那甚至一到兵凶战危的时刻，第一个这么重要的一个大陆大学的代表团来访台湾，所以我想这个对两岸和平以及这个舒缓情势紧张有重大的指标意义。认为这一次为两岸交流带来非凡意义，为期9天8夜的学术交流，抵台的第一站先到护国神山台积电创新馆。来看镜头。新竹县府送上东方美人茶，陆生团也回赠北大的纪念盘，接礼代表这位身材高挑露出招牌眯眯眼笑容就是桌球奥运金牌得主丁宁成为焦点，现在在北大攻读第2个硕
士学位。对于企业，包括对于这个晶片的制造，包括整个的过程有了更深的理解和认识。钟谋博士也讲到，就是创新是我们人类最重要的一个东西。然后我觉得确实是创新改变了这个我们的生活。创新理念很有感，对于两岸学子交流，不只期待接下来的行程，更想大啖台湾美食。哇，好像我感觉一下子就想，最好是有很多的味，然后这样可以尝试很多的美食。就是我对于糯米的，或者说是那个麻薯类别的，还有一些糕点类的，可以见到非常多的台湾的当地的特色，以及可以和更多的青年同学一起交流。暌违多年的两岸青年交流正式响起。 TVBS 新闻董俊言轩桃园新竹采访报道。全球53个国家，哪里最适合居住呢？根据外国人的票选结果出炉，台湾的满意度高达78%，尤其在生活品质的指标表现最好。不过谁又是冠军呢？再把时间交给向如。来看一下呢，一份旅外人士宜居排行榜，台湾有入榜哦，排在第5名哦。那么前四名的话呢，包括了墨西哥、西班牙、还有巴拿马以及马来西亚。第五名的话呢，就是台湾。来看一下他们是根据什么样子的统计数据呢？他们呢是根据了台湾的生活品质、定居的难易度，还有当地的就业情况。再来的话呢，是个人财务门槛以及旅外人士的基本需求。好，那么综合起来的话呢，满意度来到了78%哦。那么其中的话呢，表现比较好的包括了生活品质的指标最佳，还有工作保障、薪资公平，以及台湾本身的经济复苏强劲哦。好，那么有前五名的话，当然有倒数5名，而这倒数5名的三个国家，我们只提三个，包括了挪威、南韩跟德国。为什么呢？因为他们排名倒数的原因，是因为男交友跟职场比较严格。不过全世界受到通货膨胀的影响，让各地的生活成本排名出现了变化。瑞士宝盛生活方式指数就发现了亚洲已经成为富豪中心，过奢华的生活成为这个地方的特色，但是也是成本最高的地区。都集中在亚洲的城市，像是去年新加坡就超过上海，成为全球最贵的城市。台北今年呢，虽然被挤下好几名，但是还是排名在前10大，而一举挤下了东京。那么还要带您看到泰国曼谷受到了一些报复性旅游的影响，物价也跟着上涨，所以它的排名也从第15位攀升到第11名。用西瓜原汁冰砖磨出松软又细致的雪花冰，堆得高高之后，放上一颗颗圆滚滚西瓜球，最后插上迷你版小阳伞，在炎炎夏日来上一碗冰品，既疗愈又消暑。一口接一口，除了西瓜组合，还有大眼睛雪怪造型。只不过看看价目表，这冰品店所有品项在今年都调高了10到20元。那因为我们之后采用最新鲜的食材，那当然相对成本来说也会相对的提高这样子。包含就是说像刚才提到鲜奶的部分，然后新鲜的水果以及水电费的部分，那包含在人事啊、租金的方面也相对都有提高的。一环扣着一环，各项成本层层堆叠下，店家也吃不消，进一步让民众的荷包越来越扁。除了吃的之外，我们看到在过去1-2年的期间当中，生活成本无一不涨，让许多人都感到吃不消。那么我们看到席卷全球的这个通货膨胀，也让各地的生活成本排名出现了变化。台北虽然说呢被挤下了好几名，但是仍然在前10大。摊开瑞士宝盛生活方式指数排名，去年新加坡是已经超过了上海，成为全球最贵城市，而台北则是从第3名滑到了第8名。细看各地区排名，日本东京也在榜上。来找寻便利商店里100元以下的东西，没有。食品区我觉得差不多是400-500。就是说你来到全家之后，你没有100元，你就绝对干脆不用进来会比较好。在日本生活，荷包也正加速失血，不止吃的、用的，就连东京迪士尼也将在10月调涨，开园40年门票首破10,000日币。不过尽管如此，以排名来看，东京是从原先的第8名降至到了第15名。换句话说，现在的台北比东京还要贵。只是我
上次回台湾真的有吓到的是台湾的那种美食街信义区什么的，本来以为可以省回台湾可以省钱，但回去之后就发现怎么那么贵，而且甚至有觉得比日本的外食贵的倾向。排名稍有跟动，但不变的是所有地区都在涨。同样在亚洲，旅游胜地泰国曼谷迎来报复旅游人潮，所有物价也都在往上爬，排名从原先的15名爬升至11名。租金的话，像我们以前租两房的公寓价格是28000，现在疫情过后有新的房客要来，房东就说价格是38000到40000泰铢左右。但我觉得泰国的价格还是比台湾再低一些，上个月回台湾的话就有发现像台湾就是有感的高很多。表面上看起来是很好，但实际上这个是另外一个隐形的压力存在。5-6年的这个时间之内呢，我们薪资的这个绝对薪资呢是在下跌的，不是在上涨。那么这种购买力受到损伤的时候，它就会业界的这种物价对我们来讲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压力存在，所以感受上会更明显。更明显，这种经济衰退呢，只会相对呢呈现我们这个物价的压力，在可预见的未来，只要越来越高。当通膨席卷全球，台湾也在海啸第一排。想在首善之都台北生活，荷包更得要扛得住。这月新闻，钟德荣、陈文月台北采访报道。想要摆脱上班劳碌命，那么早日实现财务自由，那么4个理财的好习惯一定要谨记，像是保持良好的记账跟储蓄的习惯，也可以多运用股票、基金或是保险来存款。另外，如果有借贷的话，也要有规划性的来还债。当然，花钱也不能漫无目的，因为财务自由不是取决于赚多少，而是在花多少。7月份开始有一个新的状况嘛，就是我们的健保费要涨了。 OK， 健保费涨这件事情对于企业端有什么样的影响？大家知道我们健保费比例摊大概是什么比例吗？企业、政府跟个人大概几比几比？从基金、保险到股票，细节与法规全都要掌握得清清楚楚。将近30位的财务规划师一早听取讲座，不停再精进。毕竟想要做好完善的财务规划，可没有这么简单。红色的线是我们的收入曲线，其实我们会随着我们的年龄，收入会持续的提升。那支出曲线呢？其实，在人生的不同阶段，其实它会用到的金额也会不太一样。就像我们30岁的时候可能会花一笔结婚的费用，可能在小孩子大学的时候，小孩子要出国念书，我们就会有一笔出国的开销。好，那到最后呢，你会发现我们的剩下所得会大幅度的下降。那这边我们就要做好前置的理财作业，把眼光放远，一生中就有不止一桶金得要存，而不同的年龄阶段还有不同的财务管理法。在不同年龄，其实他们的需求都不太一样，因为其实我们做理财最重要就是可以达成他们人生中想要完成的事情。薪水的账户下来之后，把钱拨到另外一个账户去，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其实账户的钱是可以做分类式的，60%放在日常的生活开销，30%在储蓄跟投资，10%可以做风险的管理。记账的话也是一个蛮重要的形式，因为确实刚的基础都会建立在记账上面。因为如果每个月的金流都没有办法控制的话，其实会没有办法抓到底可以投资理财多少钱。想要滚出一桶金没有这么难。根据人力银行统计，尚未存到一桶金的上班族有17.5%悲观的认为永远不会存到，而目前只有不到20%的上班族是已经拥有人生第一份100万元的存款。而这些存到第一桶金的人，平均工作不到6年就能做到，比尚未存到的人所想象来得更快。现在其实人们开始意识到，光透过劳力所换取到的薪资相对还是有限，再加上大环境又不是那么的好，所以如何能够透过劳力以外的方式来创造多元的收入，现在已经是一个显学，也是大家都越来越重视的事情了。巴菲特说的嘛，投资就是需要一个又长又湿的
雪道嘛。嗯，而这个雪道对我们来说就需要时间，所以如同你说的，时间如果能够越早，我的波道越长，我未来在整个理财，不管是理财、投资、储蓄，它带来的复利效果才会好。想滚出一大雪球，越早着手，当然也就越早达成。存不了钱的地雷就得要小心避免，包括不知道钱包里有多少钱，或钱包没钱就去提款机领，走进店里先逛一圈，看看有没有好货，或打折的时候一定会去逛逛，常常因为觉得难得就买了，以及想要收集所有种类。另外不擅长加法，或者是受不了肚子饿，喜欢吃甜食，也都是高危选族群。也有可能是无法下决定的时候就会两个都买的人，跟难以抗拒新产品或者是限量品，最后大钞呢只要一换开没多久就会花光光的，都是难以储蓄的体质。第三公上级哪有银行用，什么意思？你把钱放在银行里面，利率的话假设是1%好不好，1.5%好了，你的 CPI 呢是2%，换句话说你存进的钱其实跟你的物价通货膨胀就不搭嘎嘛，所以呢你存进，假设存进100块，1年以后呢可能只得到97块，那所以存钱不是最有用的。你可以存一部分，但是呢不可能把所有的钱都放在你的储蓄里面，但是它是必要的，因为它可以让你随时可以用到生活上的所必须。但是你如果是理财，你还要去做所谓的一个投资的模式。有钱并非万能，但没有钱是万万不能。为不久的未来做好准备，学会管钱、储蓄、理财就是重要一步。TV新闻卢鸿昌、陈文月台北采访报道。民众党的总统参选人柯文哲被美丽岛电子报的董事长吴子嘉骂说把大选整个当作综艺节目，却又不彩排。柯文哲说，那如果一切都瞧好岂不是很假，而且有人明明都已经 say 好还讲得不好，那不是很奇怪吗？我明天行星不平动算，要不要也祈求神明保佑别再跟人有摩擦。民众党总统参选人柯文哲董事长开讲高雄场被取消，还惹火吴子嘉，骂他把大选当综艺节目耍大牌又不彩排。问什么题目要怎么打，那双方都瞧好了，如果这样的话那个就真的看起来很假了，因为那个并不是说那一个被访问的人他自己的想法。那有人是更糟糕，是说连题目都塞好还讲乱七八糟，谈话性节目需要花10个钟头在对稿的，他这个出来不就是假的吗？那你干脆拿稿子出来念就好了。鸿海创办人郭台铭花10小时彩排，在柯文哲眼里失去真实性，但吴子嘉抱怨传赖约见面拖了3天才回。不能说，你寄一个蛋给人家，让人家一定要100%看到。我就跟你讲，我那个蛋里面还5万通还没看的。他是参加董事长开讲的？我不晓得啊，这个。老实讲，一次就吓到了。累计50000则讯息没看也太惊人，但被奉过不了浊水吸引难。柯文哲说是事实，会更努力。反而是国民党对手侯友宜把民调老在第3名，归咎是太晚征召。行政首长他还是一个有很重要的很多工作，所以一定会出问题的。如果只有你一个人跑出去选举还好，如果你跑出去选举，那把你的主要的干部都带走，那就很清楚了。现在新北市一定陷入无政府状态，政府的效率一定出问题的。那这种东西是这样，一定会渗透，会渗透到地方去。柯文哲有不同见解，但既然自己声势上涨，就要乘胜追击。1、2、3，成立草屯办事处，宣誓扎根地方决心。柯文哲加强陆战之余，先靠一人战力对外发射炮火。TVBS 新闻许立凡、华少平、黎平，南投、台北采访报道。而现在蓝绿白的第一战被视为在这个前哨战，就是明天即将登场的居住正义游行。但是民众党的总统参选人柯文哲明天要716上凯道，现在就有不少的他的粉丝群组要大家发出一个动员令，希望呢大家在柯文哲出场的时候必须要欢呼，而且还要喊竞选口号。所以现在外界就质疑了，这不是变相的柯文哲造势大会吗？会不会模糊了活动的焦点？
名为柯文哲后援会的群组发出柯P716游行注意事项，要支持者在民众党总统参选人柯文哲出场时就要大声尖叫，演讲过程时时欢呼，最后还要喊柯文哲当选。难道716凯道集会真的要变成柯文哲的造势大会？不晓得是不是真的柯粉的群组内所传的一个状况，但我们最近也发现到好像有非常多的一些反串的柯粉群组。就算制图提醒这是反串文也没用，因为要支持者大喊竞选口号这样的柯P动员令还真不少。担心当天活动因此变调，民众党脸书呼吁，当天活动不属于特定政党跟立场，而是属于关心居住正义跟司法改革的人，要大家遵守不穿造势服装，不与人冲突，没有造势动员等四不一没有。不要喊政治口号，也不要有任何的一个政党的旗帜。那次的716的凯道活动，它完全就是自发性的一个诉求，所以跟任何政治性是没有关系的。避免沦为造势场被绿营大做文章，只是当天不止柯文哲，蓝营侯友宜、郭台铭也都要参加。活动主办人之一的黄国昌说，他们不是只来讲讲话就好，不是要给你们作秀的，是要你们表态的，要你们画押的，要你们承诺的。有人如果要刻意制造一些冲突的话，就麻烦跟我们在场穿这个衣服的志工也好，工作同仁也好联系。716上凯道成为非绿大集合，不让对政府的不满成为个人的选举场合。柯文哲呼吁在先，以免有任何万一反而扣分。 TVBS 新闻华少平、林平台北报道。插播最新消息，在新北市三重仁义街一处14楼的建案，顶楼突然冒出浓烟，消防局获报之后派出34辆的消防车，近百名的消防员前往抢救，所幸目前没有传出人员伤亡，稍待一会有最新的讯息会及时帮您更新。而要带您看到的是最近的天气，大家应该是觉得很热吧，不过呢，台风泰利今天已经生成了，虽然对台湾没有影响，但是它的外围环流周末开始就会为台湾带来雨势，但是现在没有下雨的时候，天气相当的闷热，所以提醒观众朋友一定要特别注意室内跟室外的温差。天气实在好热，时常出现36到38度的高温，很多人想要赶快挤进冷气房，不过要特别留意室内外温差太大，可能会对身体造成影响。会觉得头会痛。那有什么你有避免的方法？避免的方法，小朋友他们会带那种凉感巾，对对对，然后就会可以降温。就是如果降温差太大，太阳晒久了会觉得头晕的。医师建议最好在5到10度以内，就怕差太多，脑血管经历热胀冷缩，除了常见的头痛症状，更严重还可能引发心脏病或脑中风。冷气房出来的时候呢，可能就不要直接到太阳下，可能中间有一些过渡的时期啊，到比较凉爽的地方哦。那或者是说呢，你这个平常家里的室内温度呢，大概24-25度就好了哈。也就是关键在于冷气温度调控，因为如果在家室内温度太高也不好，反而会产生室内中暑。这两位都是家人下班的时候发现，病人已经躺卧在地上昏迷，失去意识。那当时室内都是没有开冷气，两位都昏迷。而且都严重到插管，热伤害严重性不可轻忽。不过未来一周低压带来搅局，进入台风泰利的外围的云系呢，会逐渐的影响到我们整个基隆北海岸东半部地区，还有南部地区都会变成是整天的比较像是短暂阵雨的情况哦。15号下午2点正式生成为台风泰利，虽然对台湾没有直接影响，但低压带范围大，连带让台湾水汽增加，一路要到下周3、下周4天气才会变为较稳定。预估泰利台风持续增强，路径朝北北西往海南岛附近前进，周六晚间起基隆北海岸东半部、南部及各地山区就会开始降雨。 TVBS 新闻综合报道。近期极端高温现在已经是让很多人热得受不了，所以很多人都喜欢用防晒喷雾，但是国外就曾经有民众用了防晒喷雾却被灼伤，医师认为呢，一定要远离这火源。是不少爱美女性的首选，但是却有国外的民众竟然喷了它之后手却被灼伤。国外居然有案例，曾经用了喷雾式防晒再晒日光浴反而皮肤灼伤，但台湾医师认为几率很低，应该可能又有接触火源等更高温的东西才会引起。助喷的东西它就含有一些石化的原料，那石化原料它喷出来的燃点都比较低一点，日光浴那个温度不会太高，
对，顶多是40多度，喷了很多东西啊，去烤肉，哇，那就结果可能就会有灼伤的危险。不止如此，喷的方式最好距离肌肤10到20公分，而且左右来回喷洒，不要集中在同个区域，也能较平均。至于清凉喷雾或冷冻剂，也是同样概念，千万要分散，别大量喷，以免酿成冻伤。那个因为石化原料哈，我们都不建议鼻子吸到，那鼻子吸到当然会有多多少少有点风险性存在。最好在通风处使用，减少吸入不必要风险。尤其美国品牌曾经发现部分防晒喷雾剂含有低量苯致癌物，挑选上需要避免。而小孩也尽量用涂抹式的防晒，一来喷洒时如果不谨慎小心，喷雾可能飘进孩子的眼睛、鼻子和嘴巴的黏膜处，化学成分就直接进到孩子身体里。另外摆放位置也要注意，瓶瓶罐罐不要在那个高温下曝晒，因为那个气体的话，温度增高增加的话，它的压力会增加，会造成容易发生瓶身破裂的意外。不过市面上这种喷雾型都有被要求标注不要靠近火源跟高温空间，夏天想保护好皮肤防晒，注意事项也得记熟。台北新闻连志周轩台北报道。And people here maybe don't appreciate how lucky they are and how good their country is in this crazy world. This is real life. If that awakens in somebody a desire to help and do something about this problem, then I've done my job. 请您锁定这个礼拜天晚上，一步一脚印，发现新台湾。我朋友说要来接我们。